我是那条躺平不再翻身的咸鱼。之前我团那个62厘米的千层彩虹球，很多评论让我做一个镇宅球，就是不切，让它一直变大。我觉着吧，镇宅球是可以整的，但是呢，它不能算在记录里，毕竟不切嘛。我就拿个70厘米的球出来，谁知道是用胶带一点一点团的，还是什么不可告人的东西外面包了一层胶带？都2022年了。人与人之间的信任早就没有了，所以呢，破纪录的球还是要切的。镇宅的球你们就看一乐，我就不拍粘的全过程了。没事儿的时候团几下，不定期给你们汇报一下它的近况，顺便也汇报一下咸鱼的近况。我每日双更已经有半年了，每天一个胶带球，一个史莱姆，偶尔瞎搞点游戏啊、粘土啊什么的，自我感觉挺良好。虽然凉凉的咸鱼还是凉凉的咸鱼，跟热门没有半毛钱关系，起码不像去年每日一更的时候，全靠存款活着，时刻处于饿死的危机之中。但是吧，自我感觉良好终归是自我感觉良好。最近2个月已经有3个平台的运营找我了，建议我改为每日一更，说每日双更对我的账号没有好处，做得多不如做得精之类的。根据我20年的工作经验，听领导的话。工资大概率不会上涨，不听领导的话，工资大概率会断崖式下跌。所以我决定以后每天一更，不是我懒哟，是平台让我这么干的哟。除了个别成功人士以外，质疑领导都是不对的。但我还是挺好奇，你说平台偶尔就搞那种要求数量的活动，20几天就要发60多个视频才能获奖那种，还有那种比拼数量的，给发最多的前多少多少名，多少多少钱之类的。一边办让我们发的多的活动，一边又说每日一更对账号好，所以我以前拿那么多奖，不是代表我优秀，凭我获奖其实是代表我粗制滥造该被限流，奖金是对限流咸鱼的怜悯吗？活了32年，我至今看不懂这个复杂的世界，我都躺平不翻身了，咋还这么难呢？真心的，每次官方找我说给我提流量，都不会发生啥好事。最好的结果就是收益不变，要么就是原来多钱，现在还是多钱，要么就是流量和收益断崖式下跌，真心累，就不能让我做一条安静的咸鱼。镇宅球星差不多就这样了，过几天团大点再给你们看，拜拜。